之前金水几个远在北美的朋友问我，问有没有比较方便可以科学上网的工具。那当然他们是往回翻啊。之前也用过很多 VPN 的回播线路，能看国内节目的同时呢 YouTube 跟奈飞又看不了了。他跟我说的最多的就是别跟我扯什么机场又是软路由的我都不会用，咱们能不能整一个一步到位的，设置简单最好是插上就能使的。那之前碰到这种情况呢，我一般呢都会发给他一张图。今天呢，给大家介绍一个比较简单实用的一体化解决方案，一个去中心化的基于区块链技术打造的全球第一款 Web 3.0 智能网关 Deeper Connect Mini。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金水神技能，我是金水。其实早在2019年的6月呢，我就收到过他们的产品，当时的那个个头呢，还比一般的软路由还要大一圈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记得这个视频？随着他们的硬件升级和软件的不断调用，我在今年年初拿到了4代和5代的产品，就是这两个这个也是，这两个呢是4代，这个呢小的是5代的 Nano。大家看到这个比较大一点呢，就是他们的3代产品。那这个还有这个都是英特尔的核心，而这款4代还有5代都是 ARM 的架构。整体到4代之后呢，它的综合使用呢都是非常实用的，而且呢这个流量它是永久免费使用的。这次给大家介绍的就是他家的热销产品 Deeper Connect Mini， 就是这个4代的产品。那他们称之为智能网关。那什么是智能网关呢？那接下来我就给大家详细的介绍一下。首先呢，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包装，它整个包装设计呢还是相对比较朴实的。那除了智能网关的主体之外呢，还附送了一条 RJ45 的网线和一个5伏2安的适配器。因为 ARM 架构呢它比较省电，所以呢5伏2安就足够用了。好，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外观。那整个外观呢是铝合金的 CNC 的外壳，整体呢还算中规中矩，而且呢相对比较小巧。正面呢一个 USB 2.0 的 A 口，旁边呢是一个 Type C 口，还有一个 SIM 卡的插槽。它的系统呢就是写到这个里面的，然后两边分别有一个 RJ45 的网口都是千兆的。Deeper 安装起来呢是非常的简单的，其实只需要3步。第一步呢是插上电源，一个口呢接光猫，另外一个口呢接路由 WiFi 或者是 AP。你可以通过它连接路由或者是连接 WiFi， 实现全家多台设备同时使用。Deeper 其实是有很多的接译方法的，用光猫拨号连接 Deeper 再转出 WiFi 或者路由的效果呢，其实在我测试里面是最好的。由于 Deeper 使用的是 ARM 架构，它的 SOC 是3328的方案，所以靠近电源口的那个才是满血的网口，而另外一个远处的那个是 USB 转出来的。理论上这两个口应该你怎么接都可以，但是经过我的实际测试，宽带口要接靠近 Type C 的这个满血网口，而 WiFi 要接远端的那个网口，这样的话速度会比较好一些。好，我们现在硬件接好了，现在我们打开 Deeper 的管理页面，我们在浏览器输入343434或者是11223344就能打开管理页面。初始化的用户名和密码都是 admin。Deeper 搭载的系统并不是 OpenWRT， 而是他们自己开发的 Atom OS。大家可以看到左边的菜单有4个大的分区，首页呢可以看到你连接上的区域和具体的位置，那旁边呢就是可以看到内存 CPU 的使用情况和实际系统的链接情况，下面呢是实时流量的统计。本机相关呢可以看到系统信息，能看到硬件、软件和当前网络的地址可以看到当前的绘画数和系统版本。那我当前这个是最新的版本，那打开这个开关呢就可以自动的，如果有最新版本呢它就会推送自动升级。流量这里呢，你可以清楚的看到你的流量的统计的情况和各个浏览分类之间的百分比等等等等。日志呢，在这儿就简单的看一下，就不多做介绍了。现在市场上绝大部分的 VPN 都是有核心服务器的，那很多人也比较担心，由于要访问别人的数据服务器，那很多人都会比较担心数据安全的问题。那另外一个呢，就是费用的问题了毕竟不便宜怎么说人家都是盈利机构嘛。而 Deeper 这部分呢，它不叫 VPN， 而叫 DPN。
使你可以用 Deeper 接入网络的时候呢，你并不是连接到某一个特定的服务器，而是通过 TPN 的隧道随机的连接到他们全球的其他用户的节点上。在去中心化的同时，可以大大降低了中心化服务器所产生的信息泄露的风险。理论上呢是用户越多，速度越快。生产 Deeper 的这个公司呢，叫做 Deeper Network。它这个公司呢，是从2018年就开始在 Indiegogo 上众筹了第一代的产品。截止到现在为止 ，Deeper 已经销售了大概2万余台，日常在线呢，据说是7000多台。好，我们现在打开 DPN 的菜单，首先我们可以看到模式，那这里面呢有智能路由、全路由和停用3个选项。默认呢是智能路由模式，在这个模式下呢，你不用做任何的设置。当你访问受限制的一些外部网络的时候呢，系统会自动帮你连接到当前最优的隧道，打开连接。而你在访问本地网络的时候呢，则可以不走 DPN 的隧道，从而真正做到了即插即用，零设置。你也可以通过连接交换机或者是路由器，实现统一网络覆盖下多个设备同时返家。在隧道的菜单里，你可以看到应用系统已经连接到的一些隧道，当然你也可以手动添加你想要的隧道。其实隧道分布就比较广了，什么美国、英国、德国、澳大利亚、日本、韩国、新加坡等等等等。而其中美国、英国、中国大陆还有日本这些地区呢，用户是最多的。比如呢，我就比较喜欢看新加坡的奈飞，内容多，而且呢有中文字幕。那我就在这儿添加一个新加坡的隧道，在路由表里选择自定义域名，添加一个专属奈飞的隧道，这样呢就可以看到新加坡地区的片源了。那你也可以个性化的定制比如说 YouTube 在美区奈飞在新加坡。海外的用户呢，你可以通过添加回国节点，在国外也同样可以使用爱奇艺、优酷、QQ 音乐等国内的资源。你也不用担心流量，那不论你的 DPN 使用了多少流量，它都是免费的。你也可以在直通路由表里添加不走隧道的域名。那如果你不确定你的路径和隧道添加的是否成功呢，你可以在查询路由里面敲入你想查询的域名，这样呢，你就可以查询到你是否定制成功了你的隧道。接下来呢，我们讲一讲安全相关。这里呢，也是 Deeper 作为智能家庭网关的核心功能。Deeper Network 的创始人呢，在创业之前，曾经在全球的知名安防公司就职多年。在这儿呢，我就不给大家透露是哪家公司了啊，大家有兴趣的可以自己去查一查。所以，这么一位大佬做出来的产品呢 ，Deeper 天生呢就附带着比较完善的企业级的网络安防功能。它可以确保你在上网的时候可以保护你的网络和你家庭所有的 IoT 设备。Deeper 的操作系统呢是 Atom OS， 提供了一个7层的防火墙。具有深度的数据包检验、反追踪、反入侵的功能。那这些产品的功能呢，大概率是不会出现在普通的民用级产品的，基本上都会出现在比 Deeper 价格要高几倍的这种企业级的网络安全产品里。同类型的产品呢，基本上都在大几千、上万美刀。一般在默认情况下 ，Deeper 会把绝大多数的广告自动屏蔽掉。你可以在它的后台看到和控制被屏蔽的广告的数量，和那些被过滤掉和阻止的恶意入侵的数据。节点之间的加密隧道可以保证第三方无法访问或者拦截你的流量，从而保证你浏览的安全和私密性，并且不受审查。现有的保护规则呢，已经超过了15万条，而且呢还在不断的增加。因为我家的小朋友呢，现在已经开始上中学了。Deeper 基本上已经把所有的18禁的网站呢都已经办掉了。那如果我有发现有漏网之鱼呢，你就可以手动添加把它禁掉，甚至呢可以在用户配置里呢选择将域名列入白名单或者黑名单，来设置自定义列表自己控制可以访问的内容。相信大家在浏览网页的时候呢，看到很多的广告呢是一件非常烦心的事。Deeper 不但可以阻止来自网络的弹出广告、横幅、推荐产品，甚至是嵌入式的广告，不但可以拦截这绝大多数的广告，甚至连 YouTube 的加密广告它都可以拦截。你只要打开系统就会有详细的说明。有兴趣的小伙伴呢，可以看一下他们官网的介绍。之前跟大家介绍过 ，Deeper 呢是基于区块链技术的。那其实 Deeper 最吸引我的就是它的挖矿功能。你可以在 Deeper 的区块链生态，通过共享你的闲置的带宽来进行挖矿赚钱，真正所谓的税后收益了。最近一年币圈是非常之火爆。那么 Deeper 自己的这个代币呢，叫 DPR， 它已经在多个交易平台上市了，大家可以搜一下。那现在的价格呢是大概0.1美金左右。
由于金水这次拿到给大家演示的这个设备呢，不是挖矿版，而是功能版，所以呢，它没有挖矿的功能，只能打开这个页面给大家看一眼，它并不具备实际的功能。那如果有小伙伴感兴趣呢，可以在视频下面留言，后面呢可以考虑给大家做一期挖矿的讲解。着急有兴趣的小伙伴呢，也可以去他们的官网提前的了解一下。那如果你担心其他人使用或者链接你的节点会对你的网速有影响，甚至是呢有非法的风险呢，你可以在共享相关里面关闭这个共享，那也可以设置共享的流量，甚至是上限的共享带宽，这样呢就可以减轻你服务器的流量的压力。当然，如果你关闭了共享，那非常有可能在开放挖矿功能的时候呢，影响你 DPR 的收益。好，总结 Deeper Connect Mini 一个去中心化的隐秘网络，可以绕过区域的审查，确保你的隐私安全，更安全也更私密，是现在唯一的优先考虑安全级别的无锁的网络系统。我觉得这些呢都是他们官方的宣传语，在这儿呢我就不给大家再念了，有兴趣的大家你去网站就可以看得到。我在这儿想给大家说一下个人的实际使用体验。这个东西呢我用了其实已经有一段时间了，还是非常方便的。给大家说几个点吧。第一个点呢就是易于设置，插上就能用，这个非常非常的好用，尤其是那些小白同学，甚至是他对科学上网并没有那么大的需求，甚至是没有那么个性化的需求。另外一个呢就是这个东西用起来呢实际上是比较省钱的。你别看它现在外面卖大概299这个价格如果单对一个软路由来说呢还是比较贵的，但是你要加上 VPN 的费用呢，它算起来呢还是比较合算的。最起码它的流量是永远免费的，最起码官方是这么承诺我的。再一个呢就是它的安防功能首先像这种小设备，它的系统自带7层的网络安防，我觉得就已经非常非常难得了。那它又有拦截广告虽然说拦截广告对我来说并不是很好，但是我觉得众多的小伙伴呢其实还是应该很喜欢它这个功能的。它可以保护你的网络安全，这个呢是非常好的。而且呢它是运行在区块链上的，就是去中心化的，比普通的 VPN 其实优势还是非常多的。之前他们这个产品其实卖的还是非常好，在 Indiegogo 上已经众筹了很多，而且现在已经卖断货了。现在呢官方给了一个优惠的链接，而且还有折扣，大家可以通过我视频下面的这个链接呢去买到它这个产品，而且呢有30美刀的优惠。我会把这个购买链接呢放在视频的下方，如果有需要的小伙伴呢可以去看一下。还有呢，这个产品其实本身就是针对国外市场的，这次的产品呢并没有对中国的销售渠道，你必须有在国外有地址才可以购买，中国的地址呢它是不允许购买的。在国内呢你只能买到挖矿的版本，那这个挖矿的版本呢并没有翻墙的功能，所以想要的小伙伴你只能自己想想办法了。还剩这么多的产品，如果这期视频观看超过2万的话，要不给大家抽个奖？